谢谢大家，这是一首很难得再唱起的老歌了，因为今天的主题美丽人生，我觉得有很多的 beautiful life， 很多人生当中美丽的时刻，这一首歌就是当我还没有完完全全的了解它的歌词的时候，歌曲本身就透着一股美丽，一股幸福的感觉，所以也希望与今天在座所有的朋友们一起来分享。那接下来这首歌呢，可能就要更幸福一点了，然后我也希望大家带着幸福感，带着心里的期许，你心里想要等待的那一个人，如果你会唱一首歌，唱这首歌就跟我一起来唱这一首《终于等到你》。就会知道，一个人的日子真的难熬。渐渐开始尝到孤单的味道，时间在敲打着你的骄傲。你就会感到，彻夜陪你聊天的越来越少，厌倦了被
挣脱负重来，能陪我走一程的人有多少，愿意走完一生的更是寥寥，是否刻骨铭心并没那么重要，只想在平淡中觉得两首歌之后大家稍微的有一种预热一点的感觉了，对吗？因为刚刚我已经听到有一部分人敢开口跟我一起唱歌了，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一个征兆。因为接下来呢，我可能需要你们有更过分，哎，不对，不能，应该不应该用过分，应该要更大胆的举动。因为接下来的时间呢，我希望你们可以，因为拍的话，这个我最近稍微长了点体重，拍下来也不是很好看，我们一起来减减重好不好？然后北京现在的这个温度呢，暖气比较大，我可以申请喝一口水吗？哎，谢谢谢谢谢谢。你好烦，你再下两级台阶都跟我差不多高，你再下一级。我要证明一下，这个人有一米九几，所以不是我矮，是他太高了。接下来的两首歌，我觉得也代表今天晚上的主题，美丽人生，所有美好的心情一定会带动你的肢体，给你内心非常舒服的感觉，让你舒展开来。所以接下来的两首歌，我希望我们可以一起来动一动，好吗？ Let's work for it。
谢谢。